环球网报道，在检方当地时间30日决定起诉后，特朗普将成为第一位面临刑事指控的美国前总统，引发美国社会关注。不过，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最新报道称，美国总统拜登与白宫目前仍就此事保持沉默。此人称，不仅拜登尚未发表任何声明，白宫也没有发表任何评论，也没有迹象表明这种公关姿态会很快转变。不过，官员们承认他们将密切关注可能出现的任何安全问题。斯恩称，一名经常与白宫联系的民主党人告诉该媒体，他是总统而不是法律分析专家，他有一个政府需要管理。报道还称，多名官员拒绝透露拜登是如何得知检方决定起诉这一消息的，或者他在消息被曝光之后的几个小时内在做什么事。报道称，很明显，记者们也不会有机会直接问拜登。此外，报道还称，在消息传出一个多小时前，白宫就发布了一个限制，通知记者在30日不会有更多来自拜登的消息。报道认为，拜登保持沉默在某种程度上是为了将政府的注意力集中在其优先事项和议程上。一名官员在检方决定起诉的几天前说，如果有什么事能引起拜登的主动回应，那就是对在起诉后发生暴力事件的关切。另一方面，美国全国广播公司也就拜登保持沉默发布报道称，拜登拒绝幸灾乐祸，他是少数几个不就此事发表评论的高级官员之一。报道分析称，对拜登来说，发表意见或试图利用该案的进展对他没有什么好处。他上任时曾承诺尊重检察官的独立性。当地时间30日，美国纽约曼哈顿大陪审团投票决定，就美国前总统特朗普涉嫌在2016年竞选期间向艳星丹尼尔斯支付封口费并伪造商业记录一事起诉特朗普。特朗普当天晚些时候发声明，就被起诉一事进行回应，称这是历史最高级别的政治迫害和选举干预行为。